好，持续带来关心中台杜苏芮台风它未来的路径，以及它接下来会如何影响台湾。接下来我们要花几分钟的时间帮大家来说明一下。我们先从这个它的路径图帮您稍微看一下，它目前的中心点的位置呢是在鹅銮鼻的南方海面上，大概是280公里到290公里这样。那不过呢，其实在今天下午3点左右的时间呢，它的暴风圈呢是已经触碰到了恒春半岛。当然，受警戒的范围其实东半部以及恒春半岛跟南部地区其实都是非常要关注的地方因为包含了风势跟雨势上都会非常的明显。那接下来它会以西北的方向呢来持续朝中国大陆的方向来前进。刚刚我特别说到这个陆上警戒的范围是不是有在扩大增加呢？其实，在昨天气象局有针对台东、高屏地区以及台南这些是列入陆上台风警报的范围，但是在今天下午的2点40分，气象局也有在特别把花莲还有云林跟嘉义，甚至是澎湖离岛的这些地区，也有在纳入陆上台风警报的范围。那紧接着其实这一大部分区域民众都要特别留意它未来的风跟雨。非常的明显。那接下来它的路径图，我们刚刚有特别说到它在海面上嘛。那接下来以西北的方向到28号才会逐渐远离台湾。不过呢，其实它比较靠近的台湾，除了现在之外呢，在27号的时候，它也会在台湾的西侧是非常影响，包含呢刚刚说的云林以南的地方，其实呢都是警戒的范围。好，那究竟呢这个未来的雨势呢变化会如何？我们要透过这个降雨热区的这个定量降水预报图，帮大家来稍微看一下。整个东半部的降雨量非常的可观，那整个南部地区的降雨量也是非常的明显那其实山区也要慎防，会有一些强降雨的状况发生，也会有一些土石流的状况发生。好，那其实除了雨势上要特别留意之外呢，其实我们在恒春半岛的山区也有测得最高是13级的强阵风。那大家不要觉得说北台湾好像没有影响，并不是这样，因为呢在大台北盆地的效应呢，其实在大台北也有测得8到10级的强阵风，因此要特别提醒大家，不管是雨势上以及风速，都要特别留意。好，俊奇，我们刚刚讨论的是路径的范围，那接下来我们要跟您讨论的事情是杜苏芮它的强度，因为它现在目前已经到了中台的上限，所以在接下来这几个小时，它的强度还会再增强吗？好，在昨天其实有特别说明到了，它其实未来的方向是朝西北的方向来前进嘛。那它预估也是在进入巴士海峡的时候，因为海洋条件是有利于它发展的。那不过呢，其实在接近吕宋岛的这个时候，其实因为受到地形的影响，它的强度呢是有稍微受到一些破坏跟影响的。因此，其实也预估它未来的强度还是会维持在中台的等级。好，不过呢，其实还是要慎防它的这个外围的云系带来的强降雨以及强阵风。好，那预估呢，接下来它在27号的时候，它虽然是维持中台上限，但是它会不会它的范围会再扩大到中部呢？其实还要留意呢，它未来的路径是不是会稍微往南一点，或是它的北转角度有大一点。那届时呢，气象局也会针对它未来的台风路径，看看是不是呢这个陆上台风警报的范围要扩大到中部地区。好，不过呢，其实我们看到它的这个暴风半径虽然还是维持在中台等级，但是呢，其实它的暴风半径还是非常的大，大概呢是有280到290公里左右。预估呢，其实它未来朝中国大陆前进的时候，整个云嘉南地区，包含东半部的雨势都会非常明显。那其实呢，在北部地区也有稍微一些比较强的这个短暂的阵雨，也是大家要特别留意的。那直到呢，它未来往中国大陆方向走之后，这个雨势上才会各地稍微减缓。不过呢，其实届时它会转吹南风的天气形态，因此呢，在部分地区也是还是要留意会有比较大的雨势发生。